今天好，谢谢大家听得到吗 ？OK， 给我，安排的是有关西藏的，主要是天葬或者是其他的葬术，他们的原理或者是怎么回事？那这以前我们在永和有西藏班，那时候这是我那时候讲课的，今天我把那个挑出来讲一下，那么。其实大家都知道西藏有天葬，天葬，而且，都会被人看的是很新奇。前一阵子我看那个马库波罗，他也谈到说西藏人，他说那地方在那蒙古人的地方的那西边呢有一个，一个很奇怪的国家叫吐蕃特，他说那地方的人啊，他们有一个非常奇怪的习俗，就是父母死了以后呢，先要把他的肉剁碎，然后吃掉父母的肉，然后才会觉得。是对父母尽孝，类似这个一样，我们可以在很多的书里面都可以看到，说西藏人的天葬，大家都觉得它是一个非常新奇。当然，从华人角度更是，很多中文里面说的禽兽不入，因为他们觉得碎尸万段，把自己的家人那些，所以说它是一个很不一样的一个文化的这样一个状态。其实西藏有各种各样的葬术，这些我刚刚谈到的这些葬术都在西藏，现在其实都存在。只是大部分都是比较偏远的地方才会有，一般的西藏的主体基本上就是历史上以土葬为主，现在是以天葬为主。那么土葬的话，像西藏的现在，因为过去的几十年，中共在西藏有很多的建设，包括修路，那在这个过程中就会挖出很多的坟墓，然后中间有阵子西藏的文物比较值钱。所以那个盗墓的也在西藏的各个地方，包括在青海湖以西的很多地方都挖出很多的坟墓，考古人员没有发现，其他没有发现，盗墓的他就能够发现，所以挖了很多的那些，然后中国政府就会做一些所谓抢救性挖掘，这样挖掘也产生了很多的这样一些坟墓。所以说现在很多藏学家他们就说，其实他们知道哪地方有坟墓，可以看得出来，但是他们不敢说，因为担心盗墓的会捷足先登。所以说就说历史上它西藏一直都是土葬嘛。那土葬其实有两种，一种是一直就葬着，就现在我们所看到的很多土葬的，它就是埋一次性埋葬就没有了。还有一次是埋掉，然后一年或者两年过一段时间了再把它挖出来，再把那骨头来全部用火来烧了以后再把那骨灰养起来。不会拿到那个山上或者那些地方，所以这个一般都称为是二次葬，或者说这个就是，那以前的西藏的藏书，它基本上其实就没有什么特别的。我发现，有很多的考古的东西越来越多的时候，发现有些地方呢它是用木头做的，有些地方是石头，但大部分都是用石头，它显然也不是一般我们西方或者中国可以看到的棺材。他都是在现场挖个坑，然后你要在旁边要弄那个墙壁，至于那个墙壁是用石头来弄，或者有些是用木头来弄，他的木头也是这样一根一根摞起来，他又不是弄成木板，或者有些地方是用土墙的方式，总之他就是弄个墙，然后把尸体直接放在地面，而且那尸体放在地面，以前都是叫标准术语叫屈肢葬，就是。四肢这样卷起来，就是好像在母亲胎儿的样子，基本上都是这样一种方式的葬术，这是以前都是就是普遍性的西藏。那后来那时候有很多新石器时代啊，或者就是几千年以前的藏族，说明所有的西藏以前都非常流行土葬，但是到天葬来了以后呢，土葬就没有了。现在有土葬地方，一种是流行天葬的地方呢，会把土葬视为是一种很不好的葬术，很不好的葬术，所以就变成是比如说有传染病的，因为他的尸体没有办法布施给动物，所以是土葬。还有一些比如说乱伦啊，或者一些很恶劣的一些罪行，那就不允许他们天葬或者其他的葬术，就一定要把它埋在地下，所以算是一种惩罚。但是也有一些地方它到现在还是用那传统的用石头围起来的藏书，但是它加入了很多佛教的东西，我后面会讲到。
像这个你看，这是拉萨以南的那个公元七八九十十一十二那个时代的墓葬的，这是在青海独兰，对，青海独兰就是在青海湖西边。如果去过西藏的话，经过青海去的话，你过了青海湖就会有大片大片的原野，或者说是荒野，那些地方就是独兰啊、擦卡，擦卡就是有很多的岩的，快到柴达木地方的那些地方，那地方以前是西藏的军事的重镇，会有很多驻军，所以那地方后来也是吐谷浑的首都等等，历史上曾经那地方好像人口比较多，那现在从那地方发掘出很多的坟墓，像这些都是。你看这个就是你看木头来垒起来的坟墓，那这些你看它都是用那个泥砖或者用土墙打起来的，类似这样的，这些都是坟墓。那那个时候的他们伊斯兰来也有很多陪葬的东西，陪葬的东西我们知道中国或者世界很多地方有很多叫人殉，就是把人也一起埋起来的，那在西藏来讲到目前为止好像没有发现一个明确的人殉的这样一个状态，但是历史上应该是有的，因为在那个本教的一些记载里面，他们说以前有些人很残酷的用人来陪葬，后来呢那个本教的教主本教就创始人，他呢用那个泥巴就人偶，人不是偶叫什么，是用人俑，他就用泥巴做成俑来陪葬也代替，所以那个被算成是他的一个功德。那这个呢说明就是远古的时候应该还是有，但是现在挖出来的基本上都是有驯马的那个这样的马都看到，然后以前也会有你看黄金啊那些面具啊等等，就是说以前的西藏人葬俗还是跟世界大部分都一样，都认为人死了地下可能还用得着，所以他们一般都会有这些葬俗，但是他是认为是用得着才把它作为来，就像华人现在我们今天路上也可以看到的，当我烧很多的纸在来时用的纸钱，那西藏人是这样的一种想法呢，还是认为比如说马或这些在来时会有什么样的方式，这个我们现在都没有办法看到资料。虽然洞荒那地方出土了很多公元八九十那一段的藏文的很多的史料，那里面他有没有他谈到了非常非常繁杂的殡葬的意识，但是都没有谈到为什么要做这些事情的原因。所以你看这个是西藏的一个西藏以前的国王的墓葬，像松赞干布等等都是这样的，然后像松赞干布等几个国王的墓室的屋顶，它都那个墓室的顶上它都会有那个类似庙或者寺院。最近我看那个五世达赖喇嘛或者七世达赖喇嘛十三世达赖喇嘛的传记，我都发现历代的达赖喇嘛都会在一段时间以后会派人到松赞干布或者说其他的支松等等的墓上去做祭祀，所以这种祭祀的动作应该是已经是佛教化的，但是他也会做这些这样的动作，这个是有记载。所以这些都应该会有一些宗教的含义。 OK， 这些是没有人祭祀的，也是以前的坟墓，也就是都是做成这种土丘状的。 OK， 你看这是马的殉葬马的坑，殉葬马牛那个在唐朝的唐书里面有相当多的记载，显然那时候西藏人还是会有很多殉葬，那时候也会埋很多的贵重的东西在坟墓里面，这是历史上了。那么这些都是就是像考古发现的一样，这个但是现在那个石棺葬在西藏地方还有，比如说在康区很多地方，现在人死了他都会埋在两棵树的中间，然后就是挖个坑，然后有些是把那石头来弄成圆圈，然后人来就用那种盘腿坐的方式把它放下去，就盘腿蹲在里面然后盖起来，那更多的还是去置葬，就把你空的像在母亲的胎儿中一样，然后侧着放在里面。所以很多的研究不是说那个印第安人在美国的印第安人以前的葬术也是去置葬，他们就所以因此有一些学者他们就论证说这个是不是跟西藏有关，西藏从西藏然后他们想象出西藏
到西伯利亚，然后白令海峡，然后到美洲。因为什么呢？他们藏族很一样，都是用去痣藏，像摩尔胎里面类似这些，有很多说法，当然没有任何的证据了，大概是就是这样。有就这个大概也就是这样了。好的，你看这也是一个最简单的，它就有些石头这样垒起来，然后人就葬在里面，地下没有铺石头，地下是不会铺，地下就直接地面，再高级的也都是直接就是土面，只是旁边这样盖起来，然后上面会覆盖的石板。所以然后我们会继续讲，因为我们觉得班长教我们说以天葬，为什么天葬或这些为主，所以我先大略的讲一下。像那个火葬呢，火葬其实现在西藏也有火葬，但是你去看现在的火葬完全是印度式的，它就是从应该是从印度传过来的文化。因为印度的佛教或者说印度教，他们是提倡火葬，所以以前中国因为佛教传到中国，中国也有很多火葬，所以你在中国史书里面可以看到很多，他们都觉得火葬是非常不道德的，是很逆叫什么逆伦，跟把自己的长辈把它烧掉是非常不道德，所以国王有时候会下诏说不允许火葬，他们觉得火葬是非常不道德的。但是那时候他从印度就这样传过来一样。西藏现在所有的火葬的方式，除了把那骨灰扬起来的以外，其他的都是印度式的。所以你看，就火葬即兴分了，就这个第一个，印度一般认为，对，现在一般的就是，比较认为是，就是僧人会比较选择火葬，但是那些比较高级的僧人呢，就一定要火葬。火葬的话，还有一个是，佛教有一个说法，就舍利子。会产生舍利子，舍利子只有火葬才能产生，你如果不是火葬，没办法产生舍利子。而舍利子所以才贵重，是因为它作为一个信仰的对象，以及那高僧修行的一个标志。因为好像只有僧人会出现，其他的天葬场就不是天葬，那个政府的设那个火葬场，每天都要火葬几十个几百个，但好像都没有舍利子，只有那好像只有僧人，有一些僧人会有舍利子，这个是一般的说法了。总之基本上都是这样了。然后普通人的骨灰一般会带到高山上随风飘洒，或者埋在树根，或者投入江河，总之就是把它处理掉。处理的方式人猜不到，平常不会有污秽的东西。西藏人认为用脚来猜是比较不好的，就踩不到的就好，所以你在树根不会有人把脚放在那边，或者说水里面，或者是在高山上。那高山大德啊，或者说一些出家人的骨灰呢，它就会做成叉叉，叉叉其实我们以前讲就是用泥做的小佛像。如果你去西藏的荒山野岭，或者说那些没人地方去了，你有时候会在野外的山洞啊，或里面会看到很多泥巴做的小佛像，其实都是些，他们都会有被认为是功德，就是说做佛像本身是功德。OK， 这个另当别论了。就所以你看，这是玉树是我的家乡，就那一年地震死了几千人，死了几千人，因为要几千人要为天葬，没有那么多鸟，所以最后选择的是火葬。所以那边你看都是僧人在念经，然后这样一块一批一批的火葬，因为这个也是佛教都能够接受的好的葬俗，所以当时用的是这种方式。那么这个文化有一个，就是说你看这中文里面有这些记载，你看中国文化里面对火而化之以后撒掉骨灰，所谓挫骨扬灰，那个是被认为是非常糟糕的，那个鞭尸啊，或者类似这个一样的一种惩罚或者侮辱。然后还有西藏人天葬是要把肉一块一块切掉，也是碎尸万段。所以很奇怪，就中国西藏的他那个葬俗里面都是非常的相反的，一个认为是最糟糕的，一个认为是很好的，一个认为最财务人的，一个认为最高尚的，类似这个就是它是一个文化。那在我举了几个例子，在太平军里面他说羌人死反而扬起灰，然后羌人死则烧起尸，然后这里面说敌羌之辱也，不又起息旅，息旅好像就是这个字错了，他是就是不怕当俘虏，但是担心他的尸体不会被，而忧其不焚也，也击在了藏人焚尸养灰。但是我
我都看了一下，因为我所接触到的所有的资料，西藏人的习惯里面，刚开始人一死掉马上就火葬的，这个是佛教传入以后就开始流行，在历史上基本上都是土葬。那为什么会有这个，就是二次葬，就我刚刚谈的，很多西藏人他是先土葬，然后再把尸体挖出来，再把它烧掉，再把它养回。所以我觉得他这些中文里面讲的基本上应该是第二次，那个他就是先埋葬然后再挖出来。而这个到现在为止也是，现在西藏康区比如说像巴塘很多地方它都是这样，它每年都会把遗体挖出来，然后有僧人用那个火供的方式，就是就开始变成佛教化了，就把它火化念经以后，然后就把它倒到长江里面或者是江河里面，它就不会拿到山上去养了，它都是倒在江河里面。但是它那二次葬的那种习惯到现在为止在西藏还是有的，所以我觉得这些记载里面的这个应该是二次葬的形式。因为西藏在历史上一死掉就马上就火葬的这个，因为我们看的敦煌的文献，敦煌文献是当时记载的，它记载了从现在的青海一直到喜马拉雅地区，一直到尼泊尔地区，各个地方有很多很多的葬俗。那个里面最主要谈到的都是西藏人所要做法事的，都是因为你挖坟墓触犯了当地的土地神或者地下的龙神，所以得了什么什么病，需要修什么法，为了不能让你挖坟墓的时候要做什么等等等等，所以就是都是去土葬，然后第二次才会把它养回。所以大概是这样我猜，因为看不到相关的除了中文记载以外。但是如果说仅仅烧尸体然后把灰养出来，那个是西藏的习惯。OK， 然后我再讲那个天葬了。那个天葬，我还是就这样讲，天葬呢，就是西藏人后来一直都有这样一个习惯，就是其实就是把尸体，有各种各样的方式，天葬的方式，有些是，在那边有个钉个木桩，然后用绳子把尸体脖子套在那上面，然后养鹰来吃。有些是用一刀一刀割，总之我小时候，不是小时候了，就是，十七八岁的时候，还年轻的时候，我去放马的时候，我就曾经看到了天葬，那个时候的感觉就是，我写了一个，那里面我没有写了，就是你会吐，就看到那些状况的时候你会吐，你也说不清楚是，其实好像也不算恶心，总之就会吐出来，就是那种把人一刀把它割开的血淋淋的样子，反正不是很好看。但西藏人都是这样去做的，那这样去做的原因是后来才有的，它跟印度的这个欺凌引兽这个是不一样，它只是一个处理的。但是西藏的佛教里面它其实一种布施，就最后的布施被认为是非常崇高的，当然在华人看来那个税收万段，但是在西藏认为最后的布施。以前我问到这个问题的时候，我父亲给我讲的，他给我讲，他说，我说你可以留下遗嘱，怎么，父亲就跟我讲，你留下遗嘱没有？当然现在物质很丰富了，对吧？那以前的话，你身上穿的袍子或者衣服，他说你的子孙都可能想要，然后你跟他子孙说，我死了以后把我的衣服啊那些布施出去，或者供养出去，子孙可能舍不得，但是你既然说了。不得不布施的时候就变成不乐之捐，他并不愿意，只是不得不捐出去，所以说或者说子孙就不会遵从你的遗嘱，就不会捐出去，因为他要，他说只有一样东西是子孙一定不要的，就是你的尸体，子孙是一定不要的。所以说你只要留下遗嘱说把我的尸体布施给动物，子孙一定会执行，因为他真的不要尸体，其他都可能会要。所以他说当你死的时候，你唯一能够做决定的就是你的尸体，你要做弘法的事情，或者你要为自己做一些利益自己的一些积累功德的事情的话，你就在活着的时候自己做，不要指望你死了以后子女替你做，这是父亲跟我讲。所以说死的时候你能做决定只有尸体，其他都做不了决定，就看子女们怎么做了。这就是一般人的这样想法，就是说
这个尸体是我最后的一种施舍，施舍给动物。嗯，嗯，然后我讲的是那佛教的那些，嗯，因为佛教有很多的故事，比如说佛陀的食神思虎这种故事，在，因为我所以把它这个标出来，是因为这些图画都是在汉传的佛教里面所产生的，因为藏人里面这种图画或者故事太多了。其实就是佛教的这种故事，就是汉传佛教里面也会有。嗯，像这个你看，这是舍身思虎的图，这个是在那洞方的文献上面的一些表现，自己把自己施舍给老虎，因为他故事讲的是佛陀的本身记，就是佛陀在某一世他转世为国王，某一世他转世为王子，某一世他转世为船长等等，佛陀的故事有各个时代的转世的故事很多。其中有一次谈到他当王子的时候呢，有一次看到一个母的老虎快要饿死了，然后他又有很多的虎崽要养，饿死的时候他就慈悲心，然后把自己施舍出去，让母老虎把自己吃掉。类似这个就是佛教，我们可以看那个西藏有很多自焚啊，前一阵子其实它的原理都是跟这个一样，它都是用牺牲的方式去希望能够利益他人，这个在佛教里面被看成是非常大的功德。而如果你不能活着牺牲，你死了以后把尸体施舍出去也是一样的原理。所以类似这个还有那个舍身护格，类似这些故事在西藏来人来讲就变成他们的一种怎么说呢，他们所向往的或者是一种追求的这样一种境界。所以这些故事都是在西藏里面是非常多的。那个故事我想那个没意思了， OK 就佛教故事了，如果去查的话应该可以查得到上网，因为这些故事都是流传很多。那像这个就是天葬上，你看他们正在割尸体，老爷们正在那准备进餐啊，入那我们去餐馆不是要在外面排队，哇，他们也是在这排队准备吃饭。那两个僧人，两个喇嘛，他就在那边割尸体，他们把尸体割了。然后我那时候就看到，他们把尸体割了以后，喊了一下，哇，那些老鹰就哇，全部都冲过去就开始抢。抢的时候，我还看到一个僧人在把一些人，他说你每次都在抢，你每次都在抢，往后退。然后又把一些人说，哎，你每次都吃不到，喂后面的，就说，老鹰被人欺负很瘦了，然后人做的有时候被鹰给架起来，因为那些鹰会从那个裤裆底下把头伸出来，然后抓起来就会把人架在上面，就说他完全不怕人，用这样的方式我看到的，就像这个一样，旁边有很多藏人在看，他们在喂，但是一般来讲，亲人是一般不要去那边地方，一般的说法并不是一定要这样。OK， 那么这个天葬习俗是西藏刚开始怎么传入的了？那就是说那个帕当巴桑杰，他是一个印度人，他的故事非常多，而且都是一种传说性的。但是他是一个苦修的僧人，他是从印度来的，他来了西藏三次，中间有一阵子他还从西藏跑到中国去了。所以有一些人说，哦，帕桑巴桑杰是不是跟达摩有关系？最后看了看那他们的日期，好像差100多年，其实不是达摩了，但是他是一个类似达摩这样一个苦修的，一个观生死的这样一个修行人僧人，一个印度人。因为那个时候印度被穆斯林占领，很多的佛教徒，因为他那时候你只要是光头，你只要有僧人的样子他就杀，所以很多的佛教徒跑到西藏。那个帕达巴桑杰也是那时候就经常来西藏来弘扬佛法的这样一个高僧。那么他来你看就到中国五台山等地，这个他来到那以后呢，他最后他说要把尸体要是或者这些要施舍出去，他就讲这些，然后是不是因此形成不知道，但是我查了一下资料，因为他那个帕达巴桑杰后来他在西藏定居所建立的寺院叫朗廓寺。然后我在前一阵子两三个月前找到一个朗廓寺的传记，那里面呢写的是帕达巴桑杰并没有被天葬，帕达巴桑杰的舍利子说会保存在那个寺院里面，
文化大革命期间，中国要摧毁寺院，后来当地人会把他那个寺院作为人民公社的仓库，所以那个金堂保留下来，类似等等的故事。但这些我发现写书的那个人是从那个囊括那个寺院的村庄里面的一个人到印度，然后他在印度生了个儿子，那个孩子写的，所以他也是听他父母讲的。那究竟是怎么样我们不知道，因为当地已经没有相关的文字资料，但是那个寺院现在还在。那个书呢，我发现是他是听他父亲讲的，父亲不是那个寺院的僧人，是那个寺院的署名，西藏的。所以说究竟是怎么回事不知道，但是那里书里面写的是他们那个寺院有帕丹巴桑界的舍利子，如果有舍利子就说明他是被火葬的。但是也许可能是寺院为了扩大他自己的名声，也许会这么，总之他大概是这样一个状态。这个我看到那本书的时候，我专门看了那一节，结果发现是这样。那么这个九南派，所以他那个还有一个叫九南派的，OK， 这些都是跟我们今天讲的没有关系了。总之就是他在那边讲，你们要如果把自己的事情，因为 OK， 就是老师叫那个班长给我讲的那个里面为什么要讲原理，因为在西藏的佛教或者是在西藏人看来，人死了以后那个尸体就变成一堆肉，他本身并认为并没有什么意义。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埃及的时候会有把尸体保存起来，或者在世界各地都有很多想办法保存尸体，然后有通过保存尸体呢去让维持某一个生命好像继续延续存在的这样一个样子。那西藏人的方式是转世的制度，他的转世制度就是他的灵魂在一直在转世，所以肉体里不停地在换。就像我今天来，我路上换两个车，比如说就像那个样，我刚开始坐十五路公路车到那个路口，因为下面找不到计程车，十五路车到那个基隆和和平东路口，然后我在那堵计程车，就像那个一样，那十五路车只是我的一个躯壳一样，我会在不停地换，在人生的那个轮回里面。所以人死了这个躯体就没有意义，没有意义的时候就废物利用，就要把它施舍出去，大概是这样一个原理。那里面最最关键的是什么呢？你是不是真的认为你的躯体是废物，是没有用的，是跟牛肉羊肉一样的只是一堆肉。那现在好像大部分人都这么看了，因为我看台湾前一阵子有一个消息，台湾好像有七成以上的也都是火葬嘛。那如果是火葬的话，它就说明这个尸体是没有用的嘛，要把它烧掉。但是又看到说台湾啦，人死了以后把那个器官捐选出来的又好像不是很多，那个说明好像又把那个器官看得很重，死了以后我的器官还是好像看得很重的样子。就说我不清楚了，我不清楚它的这里面的逻辑是什么。一方面好像人死了以后大家都火葬了，既然是要火葬了，那你那器官没用嘛，那捐献器官好像没有什么困难的样子，但是好像捐献器官又好像不是很多，好像又把那个遗体看得很重。所以这个逻辑我不知道，但是在西藏的佛教里面，西藏人认为遗体不重要，所以如果为了西藏的医学发达，西藏人死了以后让他捐献器官，他会肯定一定会非常的乐意，因为那个就变成功德，对他来说是很大的功德，他一定很乐意。不过现在因为西藏医学不发达，也没有什么那样的，所以在很远的地方死了，那个器官可能运不过来吧。所以像西藏有很多的，比如说现在就说有关那个孩子在母亲的怀里面怀胎的那个，西藏以前很早以前就用唐卡的方式把它画出来，大概是16几几年的时候画出来。现在那个中国的藏学家他就说，这个其实世界上第一个非常详细的描述胎儿的过程的这个唐卡，因为那个时候全世界都是要把遗体都要埋在地下或者要火葬，没有一个会解剖，只有西藏人来，每个死了都要把它挖掉，所以每一个的过程他可以看到无数个尸体，从那里面他就慢慢懂得了这个的过程，所以就把它画出来，就变成是西藏医学上唯一的一个西方很
很多年以后才发现这个人的那个胎儿的发育的过程，类似这些的说法，就是他的意思，我的意思说，就是因为有这个天葬的习俗，西藏人很早以前就发现了这些，同时也没有把遗体看得很重。如果这个前面那个成立的话，那后面那个就我把它施舍出去就没有什么问题了。用火来把它烧掉，或者把它割掉为老鹰，结果都一样，变没了。所以就是它只要不能保存遗体，遗体的处理方式其实没差嘛。所以大概现在是大家都接受，但以前的话，就像我刚刚说，我马可波罗的传记里面就看到他把它传承是西藏人会把父母割碎，然后全家人都围在一起把它吃掉，然后让父母的灵魂一直依附在自己的身上，这就以讹传讹。但是他不说无痕不侵了，就是不是一点影子都没有，西藏人真的会把它碎砍碎，然后是喂老鹰，不是自己吃。然后类似这个的情况下，比如说我们知道有水葬，西藏有水葬，水葬其实也一样，有些是直接就在身上绑个石头，把衣服脱掉绑个石头扔到河里面让鱼自己吃掉，有些人担心鱼吃不掉，所以把尸体肢解，然后扔到河里面，河如果大，河如果不是很大，就会绑个石头就扔在比较深的地方，鱼多的地方，其实就是喂给鱼吃了。那西藏的历史就知道，西藏人一般都是不吃海鲜不吃鱼。历史上现在的标准的解释，标准的说法，正确的标准说法是，因为西藏人认为就是生命，鱼的生命很小，佛教呢提倡不要吃那个生命的肉，但是你如果一定要吃肉，你就吃那个大的动物，因为大的动物也是一条命，你吃饱，你杀了一条命，然后你可以吃很久。但是你如果吃小的动物，你为了吃饱一顿饭，你可能会害几十条几百条命，所以提倡吃大的动物。而西藏的鱼都是小鱼，都没有大，所以呢为了少杀生，所以不吃鱼，这是现在的西藏人的佛教的标准解释。但是如果我们去看西藏的历史书的话，我们会发现历史上西藏人大部分也都是不吃鱼。曾经有一个国王说他娶了一个另外一个部落的太太，结果那个来的时候很漂亮，后来变得难看，说你为什么会变得难看，他就说我要吃我们家乡的一种动物，吃那个我就会变好，但是那个在当地不能吃，他说没关系你自己慢慢吃，所以他那个女的他就偷偷地在自己的房子里吃，然后就变得漂亮。那国王觉得奇怪，你究竟有什么吃好的东西，所以有一天偷偷进去，进去一看他吃的是鱼啊虾啊那一类东西，他一下子就觉得很恶心，然后他就变成是那个麻风病人。那个也是跟那个本教的信仰有关系，就是他认为他是那个肉地下神的那些动物，那用冒犯的那些你就会得病。总之他得病，得病了以后为了不传染给他人，所以他活着进入坟墓，活着进入坟墓就是他就盖个房子然后就住在里面了，一直到死的时候那个就变成坟墓了，没死以前你就是一直住在地下。这些故事都说明西藏人的时候是吃鱼味不好的。然后呢还有一些在河江河的旁边5000多年前的一些挖掘出来的遗址，挖掘出来遗址里面也有很多不同的骨头啊，那些那就是没有鱼骨头，他们就在江河边，河里面现在鱼还很多，说明那时候当地人是不吃鱼的。所以这个不吃鱼是不是跟水葬，以前是不是历史上有水葬我不知道，现在看不到任何的记载。所以有些人说西藏人不吃鱼是因为水葬，尸体喂给鱼所以不吃，但是这个只是一种推理或者是一种看法而已。历史上没有任何的这样的一个根据。我想说的是这个，我看了很多的时候，我看到很多可能是可能不是的对比的时候，我发现找不到任何的相关的根据。因为以前的西藏好像没有水葬，水葬只有佛教的天葬以后才会出现，它是天葬的一种变通的方式。包括野葬，野葬是只有在很偏远的地方才会有，就西藏北部不是有中文叫羌汤，羌汤的意思是北部草原的意思，它指的是从青海湖以西
一直到拉达克，那整个北部的地方，包括西藏山区的大概70%的土地，他那地方都是没有树。以前那个地方的西藏人，他那支帐篷，他怎么支啊？支帐篷至少你不盖房子，支个帐篷也要木工嘛。那时候木工没有嘛，要很远的地方，所以那个时候很多西藏当地的藏人，当地游牧民，他做木工的方式把牛皮割成一条一条的，然后把它结成一块，然后就晒在太阳底下晒，晒干了以后就变成硬硬的，像棍子一样的，就是这样一个处境的这些地方啊，他既没有办法焚烧，也没有办法不用办法火葬，或者说他不支持火葬，但没有办法没有那个鸟，也没有鱼，那个时候他们就会把遗体留在旁边喂那个狼啊或者其他任何的野兽，有这样的一个习俗，但那个是所以很少很少很少的一部分，他们都会比如说当地死了人，他就会把那个尸体用木桩把它固定，然后全家人都搬走，然后再过一阵子再回来看看还剩下什么，剩下的那些骨头那些再把它捣碎，然后再把它搬成糌粑，再看看让它好吃一点，再喂一个动物，如果再没人吃就会把它烧掉，这样的一些操作方式，总之千方百计他想的就是怎么样把这个供养出去，或者布施出去，让其他动物吃到，其他动物吃到人那个功德，所以那个功德就是死者的，所以这是对为死者服务的，后人为死者服务的一种方式。所以这个就最后的时候，我刚刚讲的那个临死前的起心动念，佛教讲的是我，比如说每一个人，我们在累生累世里面，佛教讲轮回嘛，所以认为我们已经转生了无数无数无数代，转生了很多代，所以叫终身为母。佛教为什么呢？你在社会上碰到的所有的动物、所有的人、所有人都可能在无数的轮回中当过你的母亲，所以你要把所有的众生当成母亲来对待，你要去爱所有的众生，所有的众生都要平等，这是佛教的观念。所以在这样的无数的转身的过程中，你如果在设在佛教的地方的时候，你可能会积累善业，会做一些好事，因此你会累积了很多的善业。但是我们的无数的里面，大概90%以上的都是在没有佛法的时代转身的，那个时候我们可能要多凶就有多凶，要多恶就有多恶劣，抓到别的动物就可能会很高兴，杀到更多的人会高兴，杀人越多越是英雄，类似这些就会积累很多的恶业。但同样的，因为人本身就有慈悲心，他的一个本身的一个善心了，也可能积累了很多的善业。但是这种很多的累积的善或恶，怎么样哪一个发芽？就像我们有很多的种子撒下去，有些会在石板上，有些是在那石板底下它长不出来，有些是石板底下它没有办法发芽，就像那个一样，让哪个种子发芽，让哪个种子来会比较好的销售，这个就跟你临死前的起心动念非常重要。所以西藏人他都会临死以前，他最后的就是把我的尸体施舍出去，这个就变成最后的遗嘱，也是最后的起心动念。所以你最后你来到这个世界的时候，刚开始你不知道怎么来的，父母把你带到这个世界，但是你走的时候，你给这个世界留下就是我把我的尸体施舍出去，施舍动物，是一种非常好的善念来走掉的，那子女也替你这样做了，所以这些就算是从佛教的角度来讲，这个算是最后的一个最好的这样一个结果，这是佛教的说法。大概就是这样。然后像我们刚刚说的帕达玛桑戒，他是为什么我一再讲这个，因为他比较强调那种在动物啊那个坟墓啊那些地方修行的，所以他那地方呢非常的强调对那个灭失死亡，或者说证实死亡，你每天都要想我有一天要死，所以死亡呢变成是你的，就是我像换车一样，我一定要换车，下一站我要换一个另外一个，所以你要把它想成这样的时候呢，你就会每天都要观想死亡，然后不怕死亡，然后为死亡做准备，这些都是他的修行的方式。所以他们叫觉，觉就是断，
就是断出对这个事件的很多的留恋。那断出留恋的方式，它就是一个是在坟墓地方修行，一个是类似尸体啊等等。你看啊 OK， 像这个就是西藏的一个天葬场，它这里面到处它把所有天葬的那些人，它只把那颅骨那一块取下来，就这样一块一层一层一层垒起来。它其实以前更多，文化大革命的时候把它毁掉了很多，然后这是把剩下的捡起来垒起来的。垒起来的意思什么呢？让你去干选，这里面有些是富翁，有些是穷人，有些没人，有些那个长得很难看的，有些胖瘦，不管就是贫富贵贱，不论美丑胖瘦，最后剩下的就是这些。所以你在这里面就知道，你以为很漂亮的，其实把它皮剥掉，其实就是这样。所以那种你对它的贪或者执着或者留恋，其实你自己的心里面的我叫把它称为幻觉了，就让那个唯识宗来会特别强调这一点，就是是你自己想象投射过去。就像我们会人类会认为那个人类的女性很美，母猪来肯定不那猪来肯定不会人类的人很美，他会认为母猪很美，就是它本身美或不美是你自己投射过去，并不是它本身具有美。如果它本身具有美的话，动物看了人看了谁看了都应该是美的，但是它不是，它只是某一部分看了美，那个是你自己投射过，你自己对它定义投射。所以说真正的那些东西都是一种幻觉，是不真实的，类似这些有很多的说法了。总之它的这里面，它除了天葬，除了刚刚所说的布施以外，它在天葬场里面，它这样的修行，它可以让你观想无常、常死死亡、死亡等等，这些其实在西藏很多人会非常强调这一点，对生者强调这一点，对死者强调布施。因为死掉的就死掉了，但是活着的人呢，你要把它叫要利用它的价值，那个价值就是通过这个你会看到很多的死亡，你会看到无常，你会看到很多你以为非常重要的东西，就是最后发现它其实不重要。然后像西藏还有一个是我们在台湾，我参加过好多的葬礼，很多的朋友啊，他们的父母啊，或者谁死了，你都要去那边，然后做那个上香，然后那些就是都是我最后发现都是仪式，仪式，然后遗体一定要弄得很漂亮，然后那个他们都会把它看得非常的重。但是在西藏却不没有这个，所以前一阵子我不是前一阵子一年半，还不到一年半，一年几个月以前我父亲去世，我的一个朋友他从录像上面看到，我的弟弟就把我父亲就把他捆起来，然后直接拿到外边放在车厢上，就直接运去天葬场，他就哎呦，你的弟弟很不尊重这个老人的遗体，老人已经走了，那只是一堆肉啊。但是他会觉得那个简直是就是很不忍心。因为我弟弟呢，两个弟弟都是出家人了嘛，所以他们是用他们自己的观念，我再处理一堆肉，这是父亲留下来的，我要把它布施出去，布施给动物，他仅此而已，他没有把它再把它看成父亲，他只是父亲的一个标志，就像父亲穿过的一件衣服一样，父亲已经不在了，他把衣服已经脱下来，所以那是一堆衣服，唯一重要的是或者有意义的是他曾经是父亲的衣服，仅此而已。所以说西藏人是不会去给他换很漂亮的衣服，或者不会做这些，而是会在乎什么呢？为他念经，生的时候要孝顺他，死的时候要为他超度。所以说西藏人会花很多的钱，很多的财物去做法事、法会、做供养、做布施。OK， 这个讲故事叫文化大革命期间，因为没有宗教嘛，那时候我们是小孩，有一次我在街上走着，有一个女的，她叫女孩子过来说：“哎，小孩，给你糖。”哇，那时候糖果那个只有那过年的时候才买得到，那时候为什么糖果买不到？那个老师给我们讲得很清楚，因为我们中国盛产糖果的地方叫台湾，那个台湾呢被蒋匪把我们给占领了，所以我们拿不到吃不到糖。有一天我们解放了台湾，我们就可以吃到糖了。
那是我们小时候这么讲的，所以第一次知道台湾就是这样知道。那所以糖是非常贵重的，过年的时候你才能每个人都有定量，过年了你每个人可以买一斤或者半斤，或者多少多少，那个是定量的。但是那个女的竟然在街上给我两个糖，啊，我不敢要，我说不要不要，我还客气，她说没关系，小孩你拿去吃拿去吃，我就拿了。我觉得天下怎么会突然有这么一个好人啊？我就想他会不会有其他的什么希望，他又没有啊，他就然后就直接过去又上面去给他，我就拿回去给我父亲说，哇，今天我碰到好人了。他说什么好人？你要念经啊，念经。我说念什么经啊？他说人家就是要跟你讨六字真言，讨马内，他不敢说请你念经，他给你糖，你来就哦马内马内马内吃下去，那哦马内没有就是给死者的。为死者念经，因为那时候没有出家人，他也不敢给你说请你帮我的死者念经，他给你糖，给所有的人一路给你糖，大部分西藏人老人都知道，他们都知道，所以这是要给死人念经。他说你如果不念哦，半夜哦，那死人会呜呜跑到你身上，哇，所以晚上哇马上被冒就拼命的念。所以以后我碰到那个我说赶紧过去，然后我就理直气壮拿过去。那再过一阵子中共知道了这个招数啊，到上街来抓人，又没人敢给了，就还是要靠亲戚互相给，大概就是这样。意思就是说西藏人会注重对死者的这样一个念经回向，但是他不会注重他的对尸体的任何的一个礼，大概是这样吧。对啊，你看，舍身死虎的那老虎在吃那个佛陀的，肉的这样的土，这是好像是那个，洞荒的，摩冈土洞荒的，对 ，OK， 那个也是一个天葬场，你看那一群鹰在那地方进餐，OK。然后还有一个在西藏，如果天葬的话，在拉萨或者卫藏地方呢，它是有专门有人天葬，天葬师，而且那个社会地位好像都不是很高。但是在康巴地方或者在西藏的东部地方，所有的天葬都是僧人、喇嘛在做，而且越年轻的喇嘛越让他们去做。